哎，别，别给他倒，不能加，不能喝酒了。对对对，别让他喝了，每回喝一口就闹事儿，那没样。来，喝这个啊，这不发胖，喝吧，可劲儿喝，啊。小雨，哎，这我们四位很久没有好好的坐在一起吃顿饭了。嗯，上回吧，老夫跟吃枪药一样。再上一次嘛，你这屁股还没坐热就走了，这次可不能再走了。你放心啊，今天谁都叫不走我。行。小雨啊，明儿你就进组了，这次啊我们都不能陪着你，你呢就只能好好的照顾自己。来，姐先敬你一个，祝你一切顺利啊！一切顺利。哎，顺利顺利。这次拍完王导的戏，小雨你要再回来的话呢，地位可就不一样了，你可千万不能把我们给忘了呀。这话说的不能忘，我也不敢忘。都说嘛，同苦容易同甘难嘛，我就怕你再回来吧，就瞧不上我们这种这种野路子了。不是，你今儿说话怎么怪里怪气的？这不挺高兴的事儿吗？对吧？他进组了，然后终于尘埃落定了。你说点喜庆的。就是，那个，我从彭导拍到现在的王导，从男三号到男二号，这也算我跨了一大步。哎，这个军功章上呢，有我的一小半，有你们的一大半。行，听见了吗？你忘了就好。小雨，有你这句话，我心里就放心了啊。你随便我。哎，来，嗯。哎呦，哎哎哎。哎呀，倒水，倒点，哎，少倒点。哎，好嘞。你们呀，就踏踏实实的在北京等着我凯旋归来，我们的好日子还在后边。我相信你，敖泽宇。你相信？你拿什么相信呢？人这一辈子变数多了，别得意忘形啊！日后自个儿抽自个儿嘴巴。哎，老头，你这那么好的日子，你怎么说话那么丧呢？不是，怎么着，老夫？啊，来呀！今儿咱俩是不是得好好喝点啊？啊，省得到时候我这一走，你又觉得你自己能个了又。啊，又喝啊！我告诉你，我这辈子。喝的酒比你喝的水都多，知道吧？行，今儿我好好教训教训你。走呀，来，走着。不是，你俩少喝点，明儿还坐飞机呢。嗯，哎，坐飞机又不是开飞机。不是爸，我还没说你呢，你老头了，你能不能别逞能啊？哎，你们说说，啊，老福，这么大岁数了啊，跟一小伙子拼酒，你说他输了吧，无地自容；赢了吧，胜之不武啊。哎呀，我们宁愿胜之不武，我也绝不丢人。爸，弄死他！走。啊！老夫，你这喝呀，这不行了，你这是。谁不行？刚开始啊，你俩有完没完？啊？别喝了行吗？这一喝完酒就跟亲兄弟似的，不喝酒的时候就不认识，你俩人格分裂呀、啊？换着吗你啊？俩老爷们喝酒，你姑娘就别给我乱。高兴，喝点怎么了？我干嘛？嗯，胡子。嗯，我呢，马上就会成为一个真正的演员了。我知道。而且，我还有你，你说，我是不是应该高兴啊？哎，你高兴不高兴的，跟我闺女有什么关系啊？走，屋里接着喝。较劲是不是？你真是我。用我跟你说，老胡啊，咱俩这还有没有酒啊？不是，你这碗瓶，哎，有碗够。哎，你别进来，你这我们俩，别喝了。